得很多人容易相信那些过于美好的承诺。我们不难发现，小船的营销策略充满了各种夸大其词的承诺和引人入胜的故事。他们利用精心制作的视频和充满说服力的话术，诱导人们相信仅通过简单步骤就能实现财务自由。但实际上，这些课程通常只提供了一些浅显的信息，这些信息在网上随处可见，甚至免费。更令人忧虑的是，很多人在购买了课程后，才发现其中充满了误导性信息。这些课程往往夸大其实际价值，并隐藏了很多关键的细节和实际操作的困难。我们要提醒大家，真正的投资和创业需要深入的知识、严谨的策略和持续的努力。没有哪个成功的企业家是仅通过简单的在线课程就一夜致富的。同时，我们也要注意到，利用人们对财务自由的渴望进行欺诈的行为是不道德的，甚至